经过明德机械的专业改装的挖掘机大长腿，配置超高底盘，提升至4200毫米的通过高度，增强通过性。采用高强度钢材，确保高韧性和耐磨性。搭配大型挖斗，能在3到5分钟内高效完成一车厢的卸料工作，提高作业效率。履带加长增稳，配备多处防护栏，保障操作安全。有大长腿改装需求的话，记得私信我们。